如果你感染后除了有咳嗽之外，还出现了下面这些症状，就一定要及时的去医院就诊，不然呢，一不小心会造成生命的危险。最近是感染奥密克戎的高峰期，那么一大批朋友感染后出现了发热、咳嗽、乏力等等这些症状，其实这些都是非常典型的新冠的症状。那么我们还记得新冠的全称是什么吗？它又叫做新型冠状病毒肺炎。虽然奥密克戎的毒力大大下降了，一般呢都只是感染上呼吸道，但是完全不能够排除引起肺炎的可能性，因为它归根结底它还是新冠。特别是小孩、老人等特别容易由上呼吸道感染发展到下呼吸道，从而导致肺炎的发生。这个不是在家里面吃药就可以完全自己治愈得了的。当出现了以下这些症状的时候呢，我们一定要警惕是否是肺炎的发生。首先第一个就是高热不退，这种温度呢，它不是37、38这种温度，是39度乃至以上的这种温度。吃药呢也不退烧，或者是退烧之后很快又复烧到这个温度，持续4天以上，就一定要引起重视。第二个呢就是呼吸困难，每个人的表现可能不一样，有的人是呼吸加粗加速，像是小狗在夏天的喘息声，而有的人呢则是很明显的有憋气感，呼吸不上来，面色发青，感觉缺氧。这种情况出现呢，也是一定要立刻就医。我是徐医生，关注我了解更多健康小知识。